年好，新年好，大年初一嘅特首，欢迎大家准时收睇。嗱，龙年咧象征住力量、智慧同好运，恭祝大家喺新嘅一年入边事业蒸蒸日上，学业有成，家庭幸福美满。祝大家嘅生活就如同龙腾盛世，充满活力同激情。祝大家嘅健康好似龙马精神，永远旺盛。龙年大吉，万事胜意，恭喜恭喜！嗱，咁首先咧就系龙运当头，新春意头菜。中国烹饪大师李慕明同特首家俊今晚就会教大家煮新春意头菜。咁呢道餸咧叫做花开富贵，唔单止有滋味，更加有美好嘅寓意啊！咁首先咧，我哋先将呢个西兰花咧就会。飛水我見你落咗油啊嚇，攞油，落油咧就使到個葉肉熟更靚仔啲，即係唔會煮黃。係啦，唔會煮黃。咁啊，依個咧就純屬係鹽味得啦，啊，落重少少。點解落重少少咧？因為佢水，佢先咬到味。飛水咧就飛到佢轉色，嗯，咁就熟啦。金湯嘅話咧，據我所知，其實煮起上嚟咧相當之複雜啊，用料好多喎。依個肯定啦，佢裏邊咧有南瓜啦，有高湯啦，有燈籠椒啦。仲有泡椒啦，其實一個高湯底都已經有排煮噶啦。咁你淨係整依啲都有排你搞嘅。嗱，依個就係金酸湯調味料。嗱，咁一汁成菜咧，咁咧就要睇住你嘅比例嚇。嗯，一個例牌菜咧就一包就搞掂噶啦。啊，水要幾多咧？水咧就係一對一。咁咧啲肥牛咧放落去就得啦。肥牛咧，好多市民可能會誤會啊，以為係牛嘅邊部分嘅肉，其實唔係，佢係咧牛嘅呢個瘦肉同埋肥肉咧一個。加成肉菌，冇錯，再凍咗佢，所以大家只能喺冰鮮嗰度咧見到肥牛嘅啫。煮我哋呢個花開富貴咧，仲有一點好重要啊，好似明哥咁樣咁爽手先得，因為佢係好薄啊嘛，一二三四五秒就搞掂啦。三兩下手勢，今晚嘅花開富貴係咁就搞掂啦。嗱，講到年味小食，大家肯定諗到傳統嘅米餅、油果、煎堆、蛋散等等。咁而喺惠州龍門縣嘅永漢鎮、麻渣鎮兩地咧，仲有一種好有地方特色嘅年味小食。嗱，齋聽個名咧就夠曬特別嘅啦，叫做木樹頭啊！嗱，到底乜芽方嚟㗎？味道又如何呢？一齊搜搜啦！何以整传统年味小食已经有30多年啦。记者去到嗰阵，佢咁啱喺度制作当地街坊最受欢迎嘅年味小食木薯头。点解会叫做木薯头呢？咁系因为佢嘅特点就好似嗰啲干枯松散脱落嘅木头咁样，既松又脆，但食起身咧又甜又糯，一咬就散。食嗰阵最记得用另一只手喺下巴嗰度兜住啊！如果唔系，佢会散到成地都系。何以介绍啊？木薯头嘅制作材料主要系糯米、番薯、黄糖、炒米粉等嘅原料，制作过程并唔复杂。将糯米粉同埋薯粉用水搓匀，扇薄后捻作圆形，再落锅用花生油清炸捞起，将黄糖落煲煮成糖胶，将炸好嘅木薯头黐上糖胶之后，一捞起马上就撒上炒米粉。我已同记者讲啊，木薯头虽然好食，但喺以前日本啲农民屋企缺粮、缺油、缺糖，平时系食唔起噶。但依家经济生活好咗之后，好多街坊都仲记挂住呢一种细个嗰阵嘅年味小食。最受欢迎就系你个木薯头。最多人中意真係嘅，人民啲話好食嘅，即年年啲做唔切賣，一面做一面賣，一面做嘅年年啲供應唔切嘅。木薯頭、米餅、糖環。除了春節用來探訪親友、接待客人享用，隨住惠州永漢鎮旅遊業嘅發展，好多遊客都慕名前嚟購買。家家户户都要噶，好似有人客嚟到，呢啲都系招呼客人嘅产品。系我哋从细时食到大，都系食呢啲米饼啊、糖环啊、嗰啲乜薯头啊嗰啲咯，米肠啊嗰啲咯。系我哋永康就家家户户都食嘅。即系呢个销量点样咧？应该啲差唔多可以讲系我哋呢边过年嘅必需品吧，所以销量都几好咯。欢迎翻嚟《万事兴隆》，进入到龙游四海嘅环节，搜搜新春好去处入。湾区手游记，搜寻湾区美。我哋今日嚟嘅呢个地方啦，真系好啱大家喺咁好嘅天气之下去出行。讲紧嘅就系花都嘅马岭植物园啦。咁呢度啦，唔单止有各式各样嘅鲜花绽放，令到你好似行入咗五彩斑斓嘅童话世界一样，亦都有各种好得意、好活泼嘅动物同你去互动，一齐感受下大自然嘅生机同埋活力啦。要讲到休闲度假游，再添新地标。位于广州花都的马岭观花植物园，据园方介绍，该园是以五彩缤纷的三角梅作为主打品种打造的花卉主题景观园，由岭南园林大师精心打造。
园内有43个热门打卡点，岭南古亭、石桥、湖景、莲洞等，同三个梅相互映衬，互为呼应。马岭观花植物园是以动植物沉浸式体验为主的啊，这也是我们的亮点和特色。那像我们现在处在的这个霓裳园的区域呢，它就有超过80个品种的三角梅，在我们的引种中心呢，有超过300个品种的三角梅啊，都是游客朋友可以前来观赏和游览的。三角梅虽然普通，但是在设计师精心巧妙的布置之下，每一处的转角位都可能带给你不同的惊喜。曲径通幽的花道里边，怒放的三角梅沿墙高高挂起，一路行过，好像置身于花的海洋当中。这个设计充满着巧思，每一个角落或者转角位都会为你带来惊喜，就好像这一条的时光花廊。我们看到上面是花，下面是路，三角梅是错落有致，层层叠叠地沿墙高高挂起。但是大家想不想到，其实我们现在身处的这条长廊，它还兼具着排水渠的功能。设计师就发挥这个创意的设计，将这一道打造成为集功能、建筑特色和景观于一体的时光花廊。埋步于花林深处，你还会见到很有趣的小松鼠，它们好像是这一道的小主人，自由地穿梭在园林之中，完全不介意突然之间闯入的我们。地方就是这里的动物都是放养的，大家就可以360度全方位无阻拦地跟他们亲密地去互动，而且还可以买东西喂他们添。等我都嗱嗱声买些东西，看看他们可不可以收回我先。工作人员介绍说，喂养小动物的时候一定要戴上原方配备的手套，由于小松鼠跑得太快了，反而好像这一种行动相对缓慢的小豚鼠就很适合跟小朋友互动了。你看这只就是豚鼠了，好得意啊，毛神神的。我们在这个松鼠森林里面游玩的时候呢，有可爱的松鼠、小刺猬和荷兰猪，那它们都是比较小的，我们在和它们互动的时候呢，注意不要太用力，还有就是它们的行走呢是比较慢的，那我们在走路的时候也要注意一下脚下，不要踩到它们就可以了。据了解，这一次马岭观花植物园一期开园面积1000亩，聚合四大心系场景蒙羞乐园和三角梅浪漫花海，大家不妨趁着难得的假期，让一家大细和大自然来一个亲密的接触，放松身心，探下世界了。欢迎回来我们龙族登场的环节到了，我们来看看全国各地的龙年新春都有什么特别的传统习俗。在黄冈市龙王村，在早前就举行了一场震撼的占士龙灯开猴仪式。这个占士龙灯就厉害了，它全长有370.2米，号称是天下第一灯。行灯的时候场面非常虚撼，锣鼓喧天，万人空巷。湖北黄冈市团凤县的龙灯开猴，又称为龙灯开光，是中国传统文化当中的一项重要活动，是指各路的龙灯都要到庙挂红点星。据民间传说，经过点星开光之后，神龙就能够见到百姓疾苦，能够感受到百姓的祈福。这就是我们展示龙灯会举行的第40次龙灯节，前期村民代表共50人参与策划谋划，经历4个月的时间，投入近1000完成龙灯的建造。举行这次龙灯节是为了丰富村民的文化生活，传承我们展示龙灯的非遗文化。湖北黄冈市团凤县林山河镇占姓的一个大姓，占氏世代传承一条龙灯，这条龙灯高大奇特，整条龙灯长约370.2米，共101节，龙头1节龙身99节，龙尾1节龙头高约12.67米，重约1.5吨。行灯之时更加需要上千人抬举，气势磅礴，民族风味浓烈，所以有天下第一灯的美誉。既然是唐朝李世民年代，他是一种仪式灯，跟这个乌龙灯不一样。1989年。1995年，2000年到今年，我们通过逐步的恢复，像这个几乎四川龙灯，基本上恢复的差不多了。这个古龙灯到暂时这已经传承600多年。作为最有名的四集灯，占士龙灯经过一代一代占士儿女几百年的传承，已经形成了一种独特的占士龙文化，内涵深刻，纪念意义强。失
新时代、新时期，赋予咗呢项活动新嘅内涵。占士族人亦都计划喺2024年正月行灯。龙系中华民族嘅头腾，象征住无穷嘅力量。喺呢一个充满希望同机遇嘅年份，借住龙灯，我哋共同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祖国繁荣昌盛，大家安居乐业。咁嚟到龙图大致嘅环节，新嘅一年各行各业嘅发展势头系依然强劲嘅。智能网联新能源汽车嘅风潮已经掀起。在製造業當家的背景之下，廣汽埃安的智能製造的油性、低碳和數字化水平已經是走在行業的前列。以廣汽埃安為代表的廣州先進製造業正在進一步實現高質量發展。下面一起探秘廣汽埃安的新能源汽車工廠，一起探尋智能製造和高質量發展的密碼。智能網聯新能源汽車的風潮已起，广汽埃安智能制造的油性、低碳和数字化水平行在大湾区行业的前列。本期节目将带你走进广汽埃安新能源汽车工厂，探索大湾区智能制造的发展密码。2022年，广汽集团汽车总销量达到243万辆，而广汽旗下的新能源车品牌埃安正式迈入规模效应新阶段。呢间估值超千亿的广州本土企业，明显成为了近两年新能源汽车赛道的一匹黑马。据介绍，广汽埃安智能生态工厂有四大全球优势：钢铝车身油性工厂、互动式定制工厂、数字化自主决策工厂和能源综合利用生态工厂。我们工厂已经实现了所有大部件的自动安装，基本上它的目的就是减少咱们作业者的劳动强度，减少他们的疲劳，提高我们的安装效率和精确度。在互动式生产线里面，完成涂装的车架一下线就会进入到总装阶段，进行线束、仪表盘、内饰、挡风玻璃、座椅等的安装。这种车动人不动、定制件随车动的方式，不单止大大提高了生产的信息化、自动化，亦都实现了定制化生产。从冲压到总装，如果不停线的话，你一天就足够了，最快一天就足够。然后我们每一分钟其实都有一台车下线，一台车下线之后呢，会经过一系列的检测，比如说外观的一个检测、常规检测、动态性能测试。目前广汽埃安的量产车型不单止实现了最快百公里加速 1.9 秒， L4 级自动驾驶车型量产亦都有望在今年或明年内实现。通俗易懂的来讲啊，就是现在L3级自动辅助驾驶就只能解放我们双手双脚双眼，就基本上可以脱离开人的一个去操作。但是尽管来说，肯定是L4级才可能实现完全的自动辅助驾驶啊。2022年10月，广汽埃安的第二制造中心竣工投产。随住出海战略的加紧布局，广汽埃安的国际化步伐亦将加快提速。从大湾区城市广州整个城市的汽车产业来看，2025年的目标清晰可行，整车实现500万辆的产能，整车和零部件产值比例达到1:0.5，规模以上汽车制造业产值达到10,000亿元。实现目标的关键在于自主科技创新。目前大湾区城市广州已经形成了以12间整车制造企业为核心，1200多间零部件企业聚集，专精特新企业不断涌现的完整汽车产业链，是名副其实的汽车重镇。汽车产业拥有1间国家级企业技术中心、9间省级企业技术中心、
两间省级工程中心同一间省级制造业创新中心，仲正喺度积极开展智能网联汽车试点示范，已经喺全国率先建立起一套较完整嘅智能网联汽车示范应用体系。科技改变生活，而乡村振兴亦都带领住越嚟越多人走上康庄大道。龙游湾区嘅环节，我哋一齐睇睇艺术系点样样融入乡村，令到乡村变得有趣起身、富足起身。嗱，过去一年以艺术带动地域振兴嘅南海大地艺术节举办嘅头三个月，西潮接待游客114万人次，带动旅游收入将近5亿元。到底艺术和乡村是怎样奇妙融合，又是怎样为大家带来无穷的惊喜和幸福感的呢？下面就跟着我和陈贝儿的脚步一起出发去佛山西潮找答案。湾区手游记，搜寻湾区美。手游记，搜寻湾区美。贝儿啊，我哋今日嚟到佛山南海啦，参加呢个大地艺术节，去感受下当代艺术同乡村结合产生嘅独特嘅美啊！哇，呢一个艺术节嘅主会场咧就系西潮镇呢一度啦，一共咧就有176平方公里，就系由134组嘅艺术家咧创作73个艺术，就系分布喺咧8个会场嗰度噶。咁而呢啲区域咧都系乡村入边嘅，咁所以咧可以话系用艺术嚟到推动乡村振兴啊！艺术日常在地生长，在南海大地艺术节网红打卡地之一的太平区，29个艺术装置大大细细遍布了成条村。比如利用老旧剥落墙皮制作的粉红色剪纸作品阿墙，摆满了商品，但入边就冇馅的徐镇超市。吉嘅喺太平市场楼顶，竖起披上七彩轻纱的时间的灯塔，这些吸引人眼球的作品寄予住艺术家盼太平墟能够重新焕发新活力的期望。可以看到这个就是太平墟里面最大型的一个艺术装置，就有3层楼高，以前就是一个旧市场，现在就荒废了。艺术家很巧妙地就用一些反光的物料包住整个市场，所以游人走过的时候折射的影像就好像重回以前热闹的气氛一样。哇！你上到嚟見到係一個燈塔喎，真係。係啊，呢個係做咗一個燈塔嘅形象。咁嘅咧就係好似係一個指引你嚟翻嚟屋企嗰個方向咁嘅作用嘅。係咯。係咯，即係好似上回家看看咁咯。以前咧太平區咧就係因為由於個太平市場個搬遷咧，變咗一個好似廢棄嘅區，咁啊剩翻都係老人家多後生多出去外邊發展啦。咁啊今次大地藝術節咁咧，就將以前太平區嘅興旺帶翻嚟。咁我就問啲老人家啦，你覺得開大地藝術節咧有冇影響到你哋嘅生活啊？佢話冇，佢話覺得好熱鬧。心境都好似回到以前咁样，觉得后生翻啦，所以就希望咧，佢话呢个大地艺术节就继续搞落去。艺术嘅发生令到乡村变得有趣起嚟。喺七星村嘅鱼胶园运桑基鱼塘嘅大榕树上，有住一条巨大嘅金属鱼，树下就系唔少人童年嘅回忆摇摇板。我婷婷啊，我好中意呢一個藝術裝置，就係好似一條大魚喺棵樹上面咁啦。而且咧，下邊咧你見到咧仲有搖搖板。嗱，如果搖搖板咧搖得越激烈嘅話咧，上面條魚咧就游得越活潑嘅。係啊，嗱，設計師啦就將魚同埋搖搖板之間嘅關係啦，比照成呢片桑基魚塘裏邊嘅魚同樹、樹同塘、塘同魚，互相交織，和諧共存。藝術融入鄉村帶嚟嘅唔單止係經濟上嘅增長，更加多係觀念上嘅改變。以艺术带动地域振兴的模式，为乡村振兴注入新的活力。
在外打工的村民见到村庄变得热闹了，亦都纷纷回家创业。在西潮镇雨溪村就有一间好火爆的咖啡店，在这里你可以点上一杯特色的手冲咖啡，听着主理人珍藏的黑胶唱片，享受写意一刻。有事、估唔到渔溪村呢度咧，饮到杯咁香浓嘅咖啡，嗰、那个质素咧真系唔输蚀咧城市嗰啲咖啡喎。系啊，贝儿，呢间咖啡店咧以前系一间士多店嚟噶，咁主理人咧就保留翻村屋嘅原貌啦。呢度嘅一砖一瓦都充分咁样利用起身，特别有特色噶。依家目前渔溪村仲欠缺一种市场氛围，咁我哋就谂到会做一个 coffee。我哋可以將出面已經係被商業化嘅嘢，可以返璞歸真，重新回歸到鄉村入面，等鄉村嘅村民都可以享受到一個出面帶入嚟嘅新鮮事物。證明咗依家新弄村嘅變化就已經同一種城市有一個接軌啦。通過大地藝術節咧，引進咗我哋一啲私房菜啦，增加咗我哋本地一啲青年人翻嚟就業嘅機會咯。大地藝術節嘅火熱，實實在在咁為漁溪村帶嚟更高嘅知名度，亦都大旺在呢間以周邊鄉村土特產為特色嘅私房菜。咁我哋咧係利用喺傳統特色粵菜嘅情況之下咧，亦都係進行一個傳承嘅創新。粵菜咧，我哋係講求新鮮嘅，所以咧，我哋私房菜咧，大部分嘅粵材料咧，都係喺本村嘅村民嗰度收購嘅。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品嚐到傳統嘅特色粵菜嘅同時咧，亦都感受到我哋傳統嘅嶺南文化。婷婷，我眼前呢一碟嘅菜咧就好吸引我，你見到咧個賣相已經非常之靚，一磚磚好似金磚咁嘅咧就係鰻魚嚟嘅，咁啊然後咧就擺咗喺個饅頭上面喎。嗱，你食嗰個鰻魚嘅時候咧，你會感受到咧嗰種咧即係河鮮嘅美味啦。然後擺喺個饅頭上，點解咧有用意嘅喎？咁就係咧希望個饅頭咧可以吸住一啲魚油，咁食起上嚟咧就唔會油膩啦。哦，係啊，咁而且呢個鰻魚咧係嚟自呢個西潮山南碌呢一帶嘅桑基魚塘啦養殖出嚟㗎。咁佢咧就係西潮鎮七星村嘅拳頭產品啦，品質好到咧係出口國外㗎。咁犀利啊！另外咧仲有以養殖為主嘅咧，有漁溪村啦。嗱，佢哋嘅特色咧就係嗰邊啦，嗰個咧就係叫黃骨魚啊。咁見到咧師傅特登咧就係用薑油嚟泡製，哇！好想食嘅事啊！係啊，咁所以大家咧嚟到西潮鎮玩咧，一定要試一試呢邊嘅桑基魚塘養殖出嚟嘅塘鮮，感受魚米之香嘅美味啊！幾快耶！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在西潮山深处隐藏着一家与自然融为一体的民宿，出则空谷幽兰，入则结庐隐居，是对这里最好的形容，令到游客远离城市的喧嚣，依山傍水，享受宁静一刻。贝儿，呢间房嘅造型咧，佢咧就系一只船嚟噶。咁我哋而家坐喺船头呢度啦，就可以欣赏到咁碧绿嘅湖泊啦，同埋茂密嘅小树林，真系好舒服啊。嗯，系啊。咁我咧就中意嗰个咧比较传统嘅小木屋啦。咁啊有个自带嘅露台，咁啊望住咧嗰啲瀑布同埋流水，坐喺嗰度咧真系可以哇好 relax 咁坐足成个下昼。嗯。据了解，该民宿嘅呢啲特色房间啦，都系可拆卸建筑物，唔会对呢度嘅环境造成破坏。鄉村振興離不開可持續發展，而以藝術帶動地域振興的大地藝術節舉辦的頭三個月，西潮接待遊客114万人次，帶動旅遊收入近5亿元，更被國家地理中文版雜誌《時尚旅遊》評為2023年度全球25处必遊地榜單之一。藝術和大自然有機的結合，創作出很多有本土文化特色的作品，除了提升了大家的居住環境之外，亦都激發了很多村民對文化的熱誠，既有村民自愿充當藝術導賞員，亦都有返鄉青年化身咖啡師。藝術在地生長，啟動了鄉村沉睡的文化資源，在鄉村共建、共治、共享的同時，亦都探索出一條文化藝術和城鄉融合發展的創新之路。大地藝術節不單止是一個傳統意義上的藝術展覽，它是以地域振興為目的，回應問題、解決問題的一種工作方法。當藝術行出美術館，走出大城市，走向更加廣闊的天地，它正在成為一種新的流動的公共。
怎么样的城市是一个好的城市？我们的城市需要怎样的公共空间呢？不妨来看看南海大地艺术节交出的答卷。下面继续跟大家讲饮讲食，食出龙年好滋味。讲到粤菜特点，就是要保持食物的本真本味。而优质的食材只需要通过简单的手法，就可以炮制出令到人流晒口水的美味。今晚继续带着大家去品尝广州新十大名鸡。今晚要搜的是清远鸡为原材料的二白鸡王。山清水秀的清远拥有良好的自然生态，因此孕育出了很多美味的食材，其中最出名的就是一舌二世三麻身以本地命名的清远鸡了。这期落声跟你品尝一下广州新十大名鸡，就是以这个清远鸡为原材料的二白鸡王了。根据记载，自宋代开始，清远当地的人就开始饲养清远鸡了。距今有成近千年的历史，早已经是誉满天下。品种优良的清远鸡采用这个完全放养的饲养方式，简单来讲就是通山顶，所以食起身挂就皮爽肉嫩，就鸡味浓郁，成为了很多粤菜师傅的首选鸡种。二白鸡王的主理粤菜师傅冯泽峰师傅认为，除了要挑选优秀的鸡种，饲养的时间相当重要。市面上的清远鸡一般饲养期是130到160日之间，而二白鸡王顾名思义选用的就是养足了200日的清远鸡了。200天的时候，它的肉质就会达到以皮爽肉滑的那个口感了。相差10日的这样一个阶段，不断在试，反反复复是试了很久。清代著名的美食家袁枚所著的《随园食单》当中写道：鸡公最具珠菜濑之，故令乳族之首。可见鸡在中餐之中举足轻重的地位了。而做一道令到广东人认可的靓鸡，冯师傅就说每一步都要争分夺秒才得了。当日朝早汤的就要朝早去浸去销售，晚上那些就要是中午汤晚上制作销售，最主要的还要是手工焖磨，用机打过的那个鸡那个皮打松了之后就很难达到一个皮爽的了。因为那些毛孔啊，嗰啲同埋嗰个肉啊，佢嘅层次是分明的，如果是机打的咧，嗰啲咁嘅毛孔咧就塌咗落去噶啦。机打嘅话，佢不论肥嘅地方、瘦嘅地方，佢都是很淋身噶啦。冯师傅觉得粤菜的特点就是保持食材的本真本味，而优质的食材只需要通过简单的手法就可以炮制出令人垂涎的美味。所以二白鸡王选择了经典粤菜白切鸡的烹饪方法。千祈记住了，这个温度是关键，不要以为一怼了下去就关火去浸，令到这个鸡皮爽肉滑，就一定是滚水，要控制呢个水的温度。浸鸡过冷河，最后斩件。白切鸡做起身啊，貌似简单，其实真系相当考验粤菜师傅的经验同埋厨艺嘅。最后要经过食客的考验。而呢个嘴刁的岭南人对于靓鸡，哎呀，有一句最高的赞赏：有甜味，有鸡味咯，系最紧要有鸡味，只鸡。哦，佢个咧就养鸡嘅天数够，啲肉好嫩。粤菜嘅特点就系要突出食物嘅佢嘅本质本味，客人可以反映俾你听，今日呢个鸡皮爽肉滑，啊有鸡味。咁即係話，我哋呢個食材係揀啱咗，我哋嘅做法係做啱咗。呢個十大名雞攞咗之後，我哋更加之要堅持呢個品質，堅持呢個質量。雞有雞味，呢句睇似樸素嘅稱讚，其實包含咗咧對粵菜烹飪嘅哲學
尊重食材本味，坚持以本为真，打动食客。嗱，呢个同样体现咗岭南人以诚待人、以真做事嘅精神。所以食在广州，唔只系品出味道，更要品出文化，品出精彩啊！为粤文化发声，我哋要落落声。我系孔雀楼厨师长冯泽峰。下面来到龙腾瑞气的环节，落落声将会带着大家感受春节里面的非遗，新春里面的文化传承。讲到佛山木板年画，就是中国华南地区著名的民间年画。早在2006年就被列入第一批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今晚就一起赏年画，听下故事。为粤文化发声，我哋要落落声。嗱，佛山嘅木板年画咧，系中国四大木板年画之一，就喺汉代嘅时候咧就已经兴起嘅啦。咁喺以前啊，啲人逢年过节嘅时候咧，都中意拣啲心仪嘅年画贴喺门口嗰度，有呢个驱邪纳福嘅意思噶。佛山木板年画喺最兴旺嘅时候咧，喺当地啊有成200多家制作嘅一啲手工作坊噶。咁但系而家咧得翻1家嘅啫。我哋今晚咧就等呢个佛山年画嘅非遗传承人冯老师，带你感受一下佛山木板年画嘅魅力噶啦。其實木板年畫啦，好多人以為係過年先可以用嘅，咁又係有年字啊嘛。其實年嘅意思咧係一種連續文化，佢係代表一種喜慶吉祥，係代表咗人們當時人們對生活嘅一種美好嘅願望。我哋而家都有啲新創作嘅年畫，包括係一啲動漫嘅題材啊，譬如我哋將和合二仙做成動漫一啲。或者是將門神做成動漫一些，去針對市民或者是小朋友他們喜好，來去將我們有一種木板年畫的文化去傳播。從我太公開始到我這代已經是第四代，當年我20多歲就打造了門神君這個字號，自立了門戶。當年我爸就由於去到每一個不同的作坊度送貨啊，亦都係比較好問人哋嘅嘢啊，咁人哋當佢小朋友咁樣就將啲嘢教下俾佢咁。喺呢幾十年裏面啦，所學到嘅每一個唔同嘅作坊嘅步驟、唔同嘅工藝，就集中喺佢一個人身上邊。所以我爸而家個手工藝嘅技藝咧，係比我爺嗰陣時要上升咗嘅，亦都係近代木板年畫史裏面，我哋佛山嘅木板年畫史裏面係唯一一個可以將成套從雕版到最後填單去做精品出嚟。先至開始慢慢覺得需要傳承，
不管以後遇到多少風雨都好，其實這個事已經是作為自己一個畢生的事去傳承。時代發展，現在大家習慣用手機去拜年發紅包，不知不覺當中有些情感就流失了。時代不停地變遷，馮氏家族用幾代人的時間去守護著這個佛山木板年畫的匠人的心血，希望大家通過我們木板年畫可以每時每刻都感受到它傳遞出來的那種幸福和美滿。嚟到龙行天下嘅环节，今晚我哋要去嘅地方咧，离我哋好近嘅，咁就喺广州嘅隔篱，就系佛山啦。佛山嘅云东海国家湿地公园啦，有过千只嘅鹭鸟集聚栖息，环境靓，万鸟盘旋更加靓啊！一齐欣赏下咁祥和嘅画面啦。佛山三水区位于广东省中部珠江三角洲西北端，系广东省著名侨乡之一。一城山水一城春，在佛山市云东海国家湿地公园，万里绿道围绕7000亩的北湖而建，80%以上的湿地率吸引住超过600种的野生动植物。湖心的环形小岛四面环水，植披茂盛，生态优美，吸引住过千只的鹭鸟在这里集聚栖息。春来之时，候鸟归巢，余晖斜照下，万鸟盘旋，美不胜收。嗱，话咁快，今晚嘅城市特首万事兴隆节目时间差唔多啦。咁再次喺度祝大家龙年事事顺，八方鸿运，吉祥如意，龙气冲天。咁好啦，听晚嘅同样时间，我哋继续万事兴隆。